NBA 将过建两支新球队，现有老板每人先分5个亿。而更刺激的是，勒布朗詹姆斯和他的老对手凯文杜兰特历经辗转，到了生涯末期，将迎来自己最后的归宿。第一步分钱计划，本月24日 ，NBA 董事会将召开首轮投票，正式启动西雅图、拉斯维加斯两支新球队的竞标程序。只要30支球队老板里有23票赞成，扩军将正式落地。两支新军最快在28到29赛季正式登陆 NBA。注意这个时间点和詹姆斯、杜兰特的退役计划。有人问，其他老板凭什么同意两支新球队单支入场费底价70亿，最高可能冲到100亿？这笔钱不会进到联盟的公账，而是全额由30支球队均分，每队至少分到5亿现金，这谁能拒绝？第二步 ，NBA 市场战略，商业的本质就是扎根逻辑，最喜欢的就是新鲜感。再精彩的赛事，玩了10年，必须要换一套逻辑，不仅新鲜，还能激起2代人的对抗。24年刚签下760亿的天价转播合同，西雅图和拉斯维加斯的加入，让人们暂时忘记了目前联盟还没有顶流门面的事实。西雅图是美国前10的高消费市场，有41年超音速队史，球迷基础深厚而且富有。08年球队迁走后，篮球需求憋了快20年。拉斯维加斯更是全球娱乐之都，年游客量超过4000万，联盟已经在这里办了20年夏季联赛，运营体系早就成熟，商业潜力不可估量。而两支球队以后 ，NBA 还有温哥华计划、墨西哥计划，以及将来必然要发生的欧洲计划。扩张本身就是商业的本质。第三步，如何落地？32球队是对称格局，比30更容易编排赛事，这是目前 NBA 球队布局的分布图。西雅图将弥补西北区的空白，西雅图和拉斯维加斯同属西部，那么西部就要将一支球队划归东部。如果从地理位置来看，那应该是鹈鹕；如果从均衡性来看，那最好是森林狼，增加东部的竞争力。如何选人呢？这就到了各支球队肉疼的环节了。04年夏洛特山猫扩军，每支球队设定8人保护名单，而这一次保护名单缩小到7人，两支球队要把你的第8人和第9人选走。你像雷霆这种深度好的球队就比较吃亏，替补席上只能保住2个人。你像尼克斯五驴可能就轻松了许多。紧接着就是 NBA 选秀，两支新军会直接拿到乐透区前4顺位的保障名额，靠选秀选中未来舰队核心，再通过自由市场补全阵容。第4步，谁会拿下新球队？詹姆斯和杜兰特有机会吗？先看西雅图，头号热门是本地财团汉森，不要惊讶，克里斯汉森2013年就差点买下国王队，迁回西雅图，手握现成的顶级球馆，基本锁定西雅图的名额。而这里正是凯文杜兰特宿命的归宿。多年来，杜兰特无数次公开呼吁，希望 NBA 能回到西雅图，直言这里是他篮球梦开始的地方。受联盟规则限制，现役球员不能持有球队股份，但他已经和汉森达成意向，等他退役后就以小股东加品牌大使的身份加入球队，从西雅图的传奇新秀变成西雅图的球队老板。杜兰特不仅有根了，而且根红苗壮。28年杜兰特年满40，在西雅图退役，并退役球衣完成跨越20年的完美闭环。而拉斯维加斯这边就热闹一些，独行侠老板阿德尔森家族正在和詹姆斯财团竞争，有3种落地方案。方案一，阿德尔森的实力远超詹姆斯的财团，拉斯维加斯本身就是人家的主场，但是他需要把独行侠的股份回流给库班，才能拿下新球队。方案2，詹姆斯联合红鸟资本、芬威体育，也就是利物浦、波士顿红袜的母公司，詹姆斯跟杜兰特一样做小老板，而且肖华多次公开表示欢迎詹姆斯退役后成为 NBA 球队老板。方案3，阿德尔森在拉斯维加斯政商两界都处于垄断地位，被称为地下市长，所以一旦和独行侠接棒，回归本土只是顺手的事儿，但是他们仍然可以借助詹姆斯的影响力为新球队引流。届时詹姆斯和杜兰特从场内到场外都是话题，你也不怕勇士队再让库里入股，故事性就多了一层。如果下赛季詹姆斯和独行侠有了一些微妙的交集的话，那么这个故事就越来越靠谱了。詹杜二人的终极归宿，让2个人退役，球衣退役和雕塑问题又有了新的热度。